对，这是书。来出来了。然后对面是那个在车吗？没有啊。到底不到这么快？不到北京，只是在开。那家几乎就你8块，你没跑。知道了，然后还轻点。戴上帽子，我就想给你挡住视频。孙悟空，对，悟空，这个多钱39块钱。39，你以为是自己做的吗？啊，对对对，手工的。对。打是，我天！看你哪里头别碰，看上面的。哦，你几个？你可以给我买个娃娃吗？往这边走，太远。哎，糖葫芦乱七八糟都有，对啊。不想花钱，想花别人的钱。你今天充电宝了？今天充电宝了？桂花糕怎么卖呀？我先吃这个吧。挺好的。这个少爷。2个。
可以来一个小的吗？小的这个，对，这个烤鸭爪，哎，可以可以，一个小的。哎，小的一个。你扫我吗？切好了就直接。好吃吗？一个12，两个20，一个就够了，一个12，那个12。对对。中国人说的好，谢谢。这个是我的吗？对，其中有一个是你的。甜面酱，甜面酱。对。哎呀，厉害呀！我在中国待的时间不短了，小吃不都没有了。原来那边有个小吃街嘛，对。他说那些就那块儿，没有了。那肯定是186的。好，谢谢。慢点啊。啊！小人讲，我是路人。如果你不说话，我就转成科幻你好，欢迎光临外菜，来个菜饭局。小马仔，第二个弄菜。没有了，夏天卖的。